非常感谢主耶稣的赞美。非常感谢主耶稣的锻炼。我们能够活着，这都是神给我们的机会。所以，当关了都是神给我们的机会。我们能够这么样的自由。所以，当这里自由。这些都是神给我们的恩典。这东西是神给我们的恩典。在转折处看见神。别灯光的时候在看见神。在人的一生当中，我们会遇到一些困境的时候。在咱一生中间，咱会遇到一挂困境。那困境带给你什么呢？这个困境代表什么呢？这是我们今天晚上要去思考的。就是今天的暗时，咱来思考。美国有一位作家。耶利哥我觉得作家。在二十一世纪是非常有名的一位。那是一些典礼的一些戏剧里面的人，我们所认识的海明威，那就是咱都知影的海明威。那在海明威这位作者，一个海明威这个作家，他所写的《老人与海》的这个中篇小说，你说下这个《老人与海》这个小说，在1951年那个时候呢。得了这美国诺贝尔的文学奖。在1951年还得到这个诺贝尔奖。短短几年，在1955年这个小说非常的畅销。在1955年这个小说真正卖得真好。也因为这个小说奠定了他在21世纪的一个作者的一个地位。所以因为这本小说建立了他在这个20世纪的这个地位。那在他所写的《老人与海》这个中篇小说当中，在他所写的这个《老人与海》的小说中间，其实也是在讲他的一生啊。其实就是在讲到他的一生。我简单讲一下他的内容。我简单讲他内容。这个老人啊。这个老人他没有七下五指他没有家里。他以捕鱼为生。他是在抓鱼的。常常为了生活要出海打拼。所以时常为了生活，他就要去出海去抓鱼。已经有80几天了，捕不到鱼了。他有8天抓不到鱼。他非常的难过。所以感觉很艰苦，可是不能因为这样而不出去捕鱼啊。但是嘛，未使呢，就无去抓鱼。有一天呐。所以有一天。又出海去捕鱼。你就跟出海去抓鱼。去捕鱼的时候，到第二天发现了一条这个马林鱼，非常的大只。去抓鱼的时候，到第二天去看一条马林鱼，那只鱼真大。他非常高兴。他看到很高兴。因为只有自己一个人而已。因为他自己一个人去抓鱼，所以他想尽办法把握机会。所以想说他要把握机会。后来就跟这一条这么大的鱼呀，在那搏斗。他就在跟这么大的一只鱼在奋斗。在这当中，他战胜他的孤独。所以啊，他赢过这只鱼。他战胜了他内心的孤独。赢过他内心的这个孤独。他也搏力的去战。所以他嘛。后来将这个鱼给杀了。他上尾就将这只鱼给杀了。这个鱼非常大只。因为鱼非常的大只。就把这个鱼杀死之后，就拖到这个船的旁边。他把这鱼杀死了，就跟大爷准备很开心呢，把这条鱼给拖回这个岸边来了。他就很高兴，想要把这只鱼给拖到去岸这个船头顶。他正开心的时候。你对我感觉真欢喜，我居然没有想到，这个鱼流了很多的血，结果我想讲讲，因为鱼流了真多血，鱼流了血就引起了很多的这些鲸鱼都要来吃这个鱼，因为这个鱼流了血，所以就引起了真多鱼要来吃这个鱼。那这个老人呢，就跟这些鲨鱼搏斗，所以这个。老人就该要来吃这只鱼的鲨鱼，起来这个奋斗。从早到晚。对，在起到暗时。有一些鲨鱼被杀死了。有一个这个鲨鱼跳开始了。有一些鲨鱼离开了。但是有一个鲨鱼，结果嘛是离开了。可是当他后来
整个人安静下来的时候，终于小妹子贵人安静下来时候，哎，看到他那个捕获的大鱼啊，居然剩下一副的鱼骨头，什么都没了。这个看到伊抓到这只大鱼，已经变作剩骨头尔，其他拢无啊。他非常失望的仰着天呐、瘫痪在这个船上。伊就真失望啊，目睭看着天啊，规个人都倒伫船顶。那这个中篇小说其实也是描述这个海明威这位作者的一生。所以这本小说也是咧描写着海明威家己的一生。在他的一生当中，他的婚姻关系是非常的糟糕。也人生中间，伊的婚姻的关系真歹。面对了几次的离婚呢？面对了几落遍的离婚。后来在后期，他患了这个忧郁症。到后来，伊嘛去有这个忧郁症。跟人之间也不和谐。所以跟别人也无和谐。那一直到这个。六十几岁啊，哎，到伊那在归位时阵，他受不了了，啊，伊就冻袂掉，拿着枪啊，就在厨房啊，然后就嘣一声把自己给杀了，伊就提着枪啊，伫个灶卡家己啊，对着家己头壳啊，就甲嘣。这给我们什么样的思考？所以这样代志，后来有啥物思考呢？我们看到这个海明威啊。在看到海明威，他是一个在二十世纪，在整个文学上有这么样的一个基础的一个地位的一个小说家。伊是伫咧二十世纪伫咧文学顶头有真有地位的一个小说家。可是到头来什么都没有。但是到尾啊，伊啥物拢无着。那今天我们在这个地方也要来思考。所以今天你在连线收台，在买单来做决策。我们在世上打拼了这么样的多，那怕变了这谁？我们的目的在哪里？那到底那个目标是得到位？在圣经这个有一卷智慧书，就是传道书。也是应该对，我就跟这地位书就是传道书。我们来看这个传道书。来看传道书。诗篇的在传道书的第一章，传道书第一章，那一章的第三节这样说，第一章第三节这样说，他说人一切的劳碌，就是他在日光之下的劳碌，有什么益处？这里的益处，它是一个商业的用语。这样的好处是这个商业的用意。我不知道在座有没有学商的啊？但不知道咱直接有人学报这个商的。这个益处就是毛利的意思，就是利润的意思。这个益处，这个好处就是利润的意思。我们今天做生意，我们赚的是就是那个利润。咱今天来去做生意，咱所赚的就是这个利润。那这个作者呢？但这个作家，他是过去以色列人非常非常有名的一个所罗门王，他是一个皇帝。伊是以色列国以早真有名的一个皇帝。他的深深的体会，伊真深的一个体会。他说，在人的一生当中所面对的是劳碌。伊讲，伫个人一生中间所面对的都是劳碌。那他用各种的方法去思考。伊用伊家己的看法来思考。从第四节这当中，他用历史的角度来看。对第四节，伊用历史的角度来看。再来用这个物理学的方式来看。再来用物理的方式来看。甚至用科学性来看。甚至伊个用科学的观点来看。甚至到最后用这个人所面对的死亡来看，人到底值不值得活下去？甚至用人上尾啊会面对的死亡来看人，到底有值得来活落去无？所以我们今天面对任何的环境，所以今天咱面对任何的环境，你去思考，咱就当来思考。我们经营这么美好的婚姻关系，咱经营真美好的婚姻关系，什么会破坏婚姻关系？咱哪会去破坏这个婚姻的关系？什么样的状况会破坏婚姻关系？下面看的状况会破坏的婚姻的关系？死亡的问题。
啊，就是死亡的问题。我们没有办法去面对这死亡。咱无法度来面对死亡。你能够去面对死亡吗？你敢无法度来面对死亡吗？我们没有面对过死亡。咱无经历过死亡。咱嘛不经过死亡。可是当死亡是进入到我们的家庭之后，但是当死亡啊，离开咱的家庭，你所经历的经济就留给别人了。你所经营的婚姻关系也瞬间破裂了。你所经营的婚姻的关系嘛，爱停止了。所以我们想想看，人到底值不值得活下去？所以咱当然想看卖，人到底有值得来活落去无？所以人的一生当中非常的辛苦。所以人一生中间真正辛苦。如果没有认识神，是在辛苦的环境下度日的。所以咱若无认识神，咱拢是伫个真辛苦的环境落下来啊过日子。所以第二节这里说啊，虚空的虚空，凡事都是虚空。所以第二节讲虚空的虚空，凡事拢是虚空。在我们教会有位信徒啊，伫阮教会有一位信徒。我们大家所熟悉的嵩山教会的有位姐妹。是嵩山教会有一位姊妹。那这位姐妹就是许国玉啊，这个姐妹叫许国玉。在她很年轻的时候就经历了这位神啊，第一经少年时阵伊就经历了，就经历了这位神啊，经历了这位神。可是她不认识这位神，但是伊却不认识这位神。在她17岁的时候，第一十七岁时阵，有一天她去逛基督教的一个书房。有一天，伊去看这个基督教的这个书店，随便就拿了一本书，他不知道那一本书是圣经。伊是凊彩摕一本册，伊唔知影这本册是啥物。当他拿起来的时候，当伊摕起看时阵，突然间有一双手将他给抱起来。突然间，你感觉有一双手将伊抱起来，然后紧紧的带到了这个宇宙浩瀚的天上天空去。把伊带到这个宇宙诶，这个天顶。他看到这个整个宇宙万物，伊会当看到规个宇宙，看到人非常的渺小，看到人真正渺小。在那个过程里面，他非常的感动。伫迄个过程中间，伊感觉真感动。后来之后，他又回到了这个他所站的地方。后来，伊阁转到伊所本来所徛的所在。原来他拿的是一本圣经。原来伊手中摕着一本圣经。有一个声音对他这样说。有一个声音对伊安尼讲。说你继续走你的路。你继续走你的路。那这位许国玉这位姐妹。这位许国玉姐妹。继续的完成她大学的学历。伊继续完成了伊大学的学历。她有一个期待，想要学画画。伊有一个期待，就是要去学画图。可是后来。他忧郁症但是到尾啊，伊拄着忧郁症，造成他身体、心灵上的一些困难，所以造成了伊身体跟心灵的一些困扰。当然，那个之后呢，他还接触了许多的教会。当然，迄个时阵，伊嘛去接触真侪教会。他来到了许多教会，他不知道他到许多的教会呢，却在教会里面看到许多的问题。伊去真侪教会，但是嘛，伫个教会中间看到真侪问题。好比说教会啊，在谈十诫的时候，安息日的道理就不讲，就跳了，跳过了。刚才讲教会咧，讲到十诫的时阵，安息日的道理，伊就歪讲，就跳过。在教会里面，他感觉不到他在那个图书馆里面所经历的那位，他从来没看见过的那位神。伫个教会。中间，伊无感受着讲，伊伫个这个主殿所感受着这个看袂着的神。所以他继续的去找神。所以伊继续要去寻找这位神。但是一直都找不到。但是一直找无。后来大学毕业之后呢？后来伊大学毕业了，他有机会来到了这个法国。伊有机会到法国。在那里将近有7年的学画的这个过程历程。还伫个法国差不多有7年都在学画图。后来也出了名了。后来伊嘛出名了。有自己的画廊，在当时那个环境是不容易的，是不肯定的。伊个迄个无所谓物件是去用肯定。可是他非常不快乐。但是伊却非常的不快乐。
因为他生病了，因为破病了，他的病越来越严重。哎，这个破病越来越严重。那他的房东呢？刚好是松山教会啊，我是说，法国那边的房东是松山教会的一位姐妹。啊，伊伫法国，即、这个伊个厝头家就是松山教会一位姊妹。姐妹有些时候就会关心他啊，这位姊妹有当时啊就较关心。那后来呢，这个许博义啊，这位姐妹呢？后来这个许博义姐妹，啊，有一天她在窗户上，窗户旁边祷告。有一天，伊就伫个这窗仔门边啊祈祷。对，她听到了她十七岁的时候神对她所说的话。伊听到伊十七岁时阵神对伊讲的话。她跟神说：“我寻找你寻找那么久。”伊就甲神讲：“我替你提得久。”那神对他这样说：“神安尼甲讲，你继续走你的路，你继续行你的路。”那当然，这个许国义这位姐妹听到神的话，她非常的感动。啊，当然，这位姐妹一听到神对伊讲的话，因为神一直在带领这位姐妹，因为神。让他结束了法国那边所有的一切的一切的工作。啊，好，伊结束了法国遐一切所有的工作。他回到台湾。好，伊回到台湾。那他患有这个忧郁症，因为伊啊已经得着这个忧郁症、躁郁症，还有这个躁郁症，还有这个肠道症，还有这个肠道的症。镜头对肠躁症的这个三个病症啊，有拢总有三个病在身躯。那神所做的这个对他来讲是非常的残酷。讲起来神对于这三个病，让伊会感觉伊是真残酷的代。以及那边法国的一些工作跟画廊等等的问题啊，都必须要结束一切的工作，回到台湾来。以及伊在法国做的一寡啊，这个。啊，回到的代志哈，可以结束，他一定要回来台湾。哦，后来他回到台湾之后，后来伊回到台湾了，有一天接到松山教会信徒的电话。有一天，伊就接到松山教会信徒的电话。这位他的房东就对他说：“什么时间、什么地点，你来教会听诗歌。”啊，这个厝头家就来讲：“你什么时阵、什么地点，你来教会，你来听诗歌。”那许姐妹呢，二话不说说好，我去。啊，这个口气话，伊无讲第二句话，伊就讲好，我来去。那一天就到教会来了。伊刚刚伊就来到教会。到了教会，原来是教会的诗歌布道会。原来迄天就是教会咧办诗歌布道会。他一进到教会的时候，一进入去教会的时候，听到教会信徒祷告的声音，听到教会信徒祈祷的声音，他内心里面深深的感受到，这就是神的教会。伊内心就感受到讲，这真正就是神的教会。后来他跟在祈求灵恩的时候，后来伊在祈求灵恩的时阵，旁边有位姐妹要跟他解释什么是圣灵，他说：“你不要说了，我要求祷，我要到前面祷告。”啊，边上就只话要甲解释讲啊，什么是圣灵？但是伊讲，你要讲讲，我就要去祈祷前祈祷。他知道神带领他来到这耶稣，因为伊知影是神带领伊来到今日所教。在那一次的祷告，他没有受到圣灵。啊，伊边的祈祷，伊无求着圣灵。可是他没有放弃。但是伊无放弃。他就回到自己的家去了。伊就登去厝诶。啊，因为有信徒对他说：“你回到家里，你祷告，圣灵神也会给你的。”因为有人甲讲，你若登去厝诶，你祈祷。神嘛是赶快来当受圣灵给你，所以他回到家里去在祷告的时候，哎，他受圣灵了。伊就真到厝内祈祷，但是伊伫厝内祈祷时阵，伊就得到圣灵了。他心里非常的迫切，啊，伊心内是迫切。可是他内心还有一些疑问。但是伊心内够一点仔疑问。那么怎么样才能够得救？啊，伊想讲到底安怎才会当得救？后来呢？他继续又再来查考圣经，后来就继续来查考圣经，来到教会，来到教会，他里面有一个疑问，伊心内有一个疑问，要怎么样才能够得救呢？到底安怎才能得救呢？后来跟福音组他们在讨论的时候，伊咧甲福音组的人讨论的时阵，有谈到安息日的问题，
啊，讲有传有讲到安息日的问题。这个安息的问题也是过去他们寻找神内心的，在其他教会所遇到的问题，终于得到答案。这个安息日的问题，就是伊过去伫其他教会咧要提提这个答案，但是伊伫真正做教会提到答案。后来在当中，他听到了一个道理。啊！伫当中，伊嘛听到一个道理：信而受洗，必然得救。就是信而受洗，必然会得救。要悔改，奉耶稣的名为他们受洗。哎，悔改奉耶稣的名为伊来受洗，罪才能够得到赦免。啊！你罪在当地的下面。啊！原来信主要受洗，罪才能够得到赦免。啊！原来信主爱去受洗，才会当得到罪的赦免。他终于得到答案。一种一啊种什么呀？提到答案。后来在参那一次的灵恩会，灵恩会，他报名要受洗，伊就报名要受洗。啊，因为信徒对他也不认识啊。因为迄当阵信徒对伊嘛无啥熟悉。教会的长执、传道、负责人都不认识这个人。啊，教会中间传道有这人都无熟悉伊。啊，只来到教会大概两次左右。伊可能去教会两三摆。后来这个姐妹就告诉她过去怎么样，神怎么样引导她来到教会。啊，后来这个靠姐妹就讲啊，伊进前神安怎来引导伊来教会。后来当时教会的传道就做这样的说明。啊，所以迄当阵教会传道就讲啊，去特别做一个说明。我说，照理讲，我们不可能给你受洗的。啊，照理来讲，我是未使，啊，我是未给你受洗的。可是听你的见证，圣灵引导你来到教会。但是我听到你的见证是圣灵引导你来教会。后来那一次，哎，审查通过。啊，所以迄边审查通过。那后来就第二天就给他受洗了。啊，第二天就去受洗。受洗之后，好奇妙的事情发生了。伊洗礼了，伊奇妙的事情发生了。他的这个忧郁症，伊的忧郁症，还有这个躁郁症，还有这个躁郁症，还有这个肠道症，还有更多的这个镜头，这个困扰他很久的病症，完全的不药而愈了。啊，这三项困扰伊真久的这个病。完全抓好去，在人生的转折处，他看见了神。在人生的转弯的所在，伊看到神。在前一段时间呢？在经济的经过外部。经过我们黄嘉明传道的转介。我经过啊，这个吴传道诶，这个介绍。就是在我们长庚医院的一个病友，也就是王文忠先生。啊，就是啊，来到遮这个中间有一个朋友，叫做王先生。哎，王先生，然后他因为住在这个巴黎地区，啊，因为住伫这个巴黎的所在。那他是一个养宠物的一个老板，也是不是一个卖是一个在这个狗宠店的一个经营的一个老板。啊，伊是咧经营这个狗仔店。那后来我们就去做关心跟访问。啊，后来阮就去个关心个访问。前后大概花了快一年的时间。啊，前后差不多有一年的时间。啊，这当中啊，我们也跟他谈到。啊，这当中我嘛跟伊讲道理。啊，有一天他受了圣灵了。有一天伊受了圣灵。啊，他也非常感动。伊嘛真感动。那我们也在做一些跟进。啊，我嘛搁有做一寡啊，跟去个跟进、跟地、跟进的看过。那本身患有这个肝方面的问题。你本身有这个肝方面的问题。那后来这个肝癌啊，这个癌细胞不断的扩大。后来是因为是肝癌，所以这肝细胞慢慢都。如果弟弟脱轨，那我们一直希望他能够继续来到教会。啊，我们一直希望伊来到教会。而且他也已经都受了圣灵，因为伊已经得到圣灵了。可是，在前两个礼拜，但是两个礼拜前，因为病情恶劣，因为伊的病忽然真严重，他希望回到台南去。啊，伊就希望回去台南。他已经过世了。到尾啊，伊就过世了。所以当负责人跟我讲的时候，我觉得非常的感叹。啊，当负责人跟我讲的时候，我就感觉真感叹。我们人都会面对死亡嘛。
那人都会面对死亡。只是就像刚刚传道书第一章第二节那里说，人到底值不值得活下去？但是就亲像读到传道书一九二十节讲的，人到底有值得活下去无？如果不认识神，什么都不用讲了。成功那无认不神，下面都不用讲。但是如果我们认识神，但是成功咱也认不神，认识这位耶稣基督，明白这位耶稣基督，我们在困苦的环境当中。就算讲咱伫咧困苦的环境中间，基督徒也会生病的哈。啊，基督徒嘛是会患病，基督徒也会面临死亡。啊，基督徒嘛同款会面对死亡。可是最大的不同在哪里？但是上大的无同款是伫咧倒位呢？前几天听到一位我们一个协助的，潘家洲传道讲了一句话。啊，前几天哦，他协助我们灵恩会啊，来啊协助这灵恩会，这个潘传道讲一句话。他说：“人的死，死是最美的事。”你讲人的死有无是上水的代志？这样讲好像我们很难理解。伊安尼讲，咱可能真歹理解。可是，如果从圣经的角度，真的是最美的事。但是，那对于圣经的角度来讲，伊就是上水的代志。圣经里面说，圣经在耶和华的眼中看圣明的死。是极为的宝贵。耶和华在眼中看圣明之事是极为宝贵。所以，我们今天在座的所有的渴慕道理的朋友们，所以今天的咱在座所有渴慕道理的求神朋友，能够帮助我们，求神会当帮助咱。我们会面对许多的困难，咱会拄着真侪困难。那这些困难是要让我们更加的认识神。这个困难就是要让咱更加明白神。谁在一生当中不会经历困难呢？像你一生中间无拄着困难过？谁在一生当中不会经历一些人生的转折处呢？谁人无伫一生中间会当会去拄着一挂人生这个转弯的所在？圣经里面有一个作者这样说。圣经内底有一个作者安尼讲，他说：“压伤的芦苇，神不折断。”这个。压伤的这个芦苇是无法的，江城的灯火神不吹灭。被花的灯火是无法吹灭。神让我们经历一些苦难，所以神让咱经历一个苦难，就是要让我们更加来寻找这位天上神，就是要咱来寻找这位天上的神。就像这个许伯一样，就参照这个科技的赶快。就像许伯一样。让神给他机会，寻找一机会，他能够寻找这位神，也让神在救一些，神也改变了他的命运了。神的命运改变了伊。他信主之后，现在在教会热心的侍奉神。这时阵已经教会真侪新的侍奉神。期待我们在座的渴慕道理的朋友们。在座渴慕道理的我的朋友。我们也许有病痛。人家都有病痛。但是有这位神可以让我们依靠。但是有这位神，都在挖苦。好，那做以上的分享。好，做以上的分享。Thank you.
三首里面提到耶稣的爱是我的力量，尤其第三首讲到耶稣的爱是我的力量。我想今天我们
这耶稣教会在这边来举开这个布道会。今日真耶稣教会伫遮来举开布道会。其实一切的一切都是因为耶稣基督的爱。一切一切都是因为耶稣基督的爱。我想今天如果耶稣不爱我们，今日耶稣若是无爱咱，我们的生命就像一个很快流逝的一个过程。生命就跟咱一个真紧的老无去的一个过程。就好像刚传道人所讲的《老人与海》的一个这个小说的一个剧情。就参照了对啊，传道者所讲的《老人与海》这个小说的这个故事同款。其实我读了这个小说，我自己心里面有很多的疑问。其实我读这个小说的时分，我自己心里有很多疑问。我们从小老师父母亲告诉我们，努力读书将来能够有成就。咱自细汉，老师甲父母拢教咱爱读册，努力读册，会当有成就，就能够成为世界上这个是有能力的、有地位的。会当伫社会顶头有能力、有地位。但是从这个海明威得奖之后我们却看见，却是他人生当中最孤单的时候。但是这个海明威得奖了后，咱却看到伊人生上孤单的时阵，却是感受到人生最虚空的时候。嘛是咱感受到在人生上虚空的时阵，甚至他生命在处在最危险的时候，甚至是伊生命伫个上危险的时阵。那不就是人生在追求这些，不代表我们的价值吗？但是不是讲咱人去追求这个，就是咱代表咱的价值吗？为什么得到之后，人却找不到生命的方向呢？为什么人得到了后，却找不到人生的方向呢？我想从这个剧情里面告诉我们，人不断的努力。我想在这个剧情里面，咱跟咱讲，咱人不断的努力。当生命的鲨鱼出现的时候，但是当生命。这个鲨鱼这个鲨鱼出现的时候，老人与海这个鲨鱼就把那个鱼给吃掉了。这个老人跟海出现这个鲨鱼，就把这个大鱼吃掉了。所以回到港湾之后，所剩下的是鱼的白骨。所以你等到港口的时候，只剩这个骨头而已。所以今天也显示在我们的人生也是一样的。所以今天也很明讲，咱人伫一生中间是共款。人从年轻不断的要打拼，能够创造一个美好的未来。咱人对人少年的时阵不断的打拼，就是要得到美好的未来。不是熬夜，甚至搞坏了自己的身体。咱可能这个熬夜，咱辛苦拢打坏了。到了年老之后呢，又用所赚的钱财，就是来换取我们的健康。到了年老的时阵，咱就用咱所赚的钱财来换咱的健康。那人走到后面，什么也带不走。咱人行到上尾啊，什么嘛带袂走。所以我想，今天信仰是在我们心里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所以信用别人一心中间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所以今天借着这个主题在转弯处能够来看见神。所以今天借着这个主题，在转弯的所在看见神。有句话这么说苦难它是一个地方。有人有一句话讲，就是苦难，就是一个所在。它是一个让我们能够重新遇见神的地方。伊是让咱重新搁开拄着神的所在。我记得在两年前就在这个医院的这间诊间我以前前两年前就伫个这个所在。那一天在整个，因为那天也是在我也是在这边的布道会。因为那边是我来做布道会。那我从开始在那这边来布道，就有一个比较高的这个先生就住在我的左手边后面的位置。我来布道的时阵，我就看到有一位较高的这个先生的。我从一开始讲到，他从坐在那边，他就一直不断的流下眼泪。我从一开始讲道理，伊就伫坐遐，伫伫流目屎。我真的不知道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我真正唔知影伊到底是拄着什么代志。后来唱诗这个诗班来献诗。后来是赶快诗班来献诗。一直到后面我们一个祈求灵恩祷告的时间。一直到上尾祈求灵恩祈祷的时间。他从开始到结束不断的流泪。一直开始到结束拢是。尤其在最后的祷告的时候好像一个小孩一样不断的哭泣。尤其在上面祈祷时，就像一个孩子一样，一直在哭。当然布道结束之后，好奇的跟他做寒暄当然布道了，我就
真好奇，我就去跟伊讲话。我说先生啊，你来这边啊，我看你祷告这么感动，是不是遇到了什么事情？我讲先生，我看你来这祈祷这里感动，到底你是做了什么代志？他说我很感谢神，神从来没有丢弃我。伊讲我真感谢神，神到底唔捌把我当成笨蛋。我听了之后真的是一头雾水。我说你遭遇什么事吗？我听着我感觉。唔知系什么代志，因为我唔知做了什么代志。我从小，我的阿妈就是基督徒。伊讲自细汉，我的阿妈就是基督徒。我在还小还有记忆的时候，到教会就是唱诗。我伫细汉去教会，我就是感觉会记忆就是唱诗。我听到的诗歌的声音，我心里面就觉得很温暖。所以我听到唱诗的声音，我心内就感觉真温暖。阿妈过世之后，我就从来没有踏过教会了。我阿妈过世了，我都唔敢过来教会了。那后来人生就自己来闯荡。自己来打拼啊！后来人生就是去打拼，去打拼。可是虽然有一些成就，但是后面也欠了一屁股债。虽然有一挂成就，但是到尾啊，却欠了未少钱。可能跟太太的关系也不好，造成婚姻也造成了破裂。跟太太的关系嘛不好，上尾啊婚姻蛮破裂。他说那一天呐、他刚好要协商债务，来到这个台北市，坐着长庚的交通车去的。伊讲迄天其实本来是要坐着这个中间的交通车去台北，甲人讲这个债务的问题。后来协商债务协商破局啦。后来甲人讲债务的问题，讲袂好势。他就很难过、很沮丧的，又坐着交通车回到长庚，因为他家住在附近。伊就真艰苦啊，真失志的，搁坐着交通车回来这个中间。那时候这个车开到林口的时候，就下一场大雨。这个交通车开到南口的时候，伊当阵拄啊落大雨。他那时候一下大雨，也没带雨具，所以他只好来到这个医院里面来避雨啦。因为无带雨伞，所以就是来病院来避雨。在车上，他非常的沮丧，他觉得人生已经没有路可以走了。在当中，伊的人生，伊感觉真感觉真艰苦，伊感觉伊无路。他甚至跟自己讲：“我干脆啊，协商不成，我干脆死了算了。”伊就想讲：“既然这个债务的问题，我都解决，无我去死死也算。”哇，后来啊，他经过这个整间道，我们前面有那个交唱的诗歌。结果伊拄啊行过这个家的头前的时阵，就拄啊听到阮的歌声。那这个诗歌就深深的吸引住他了。伊就听到这个奇怪的声音，伊就去到听。他就慢慢的靠近我们这个整间呐、他想进来，可是又走出去了。伊就我到咱这个房间，伊本来想要入来，但是佫行出去。他想说，我做了那么多不合圣经的事情，他没有脸来到这边。伊就想讲，伊做了真多不合圣经的代志，所以伊嘛无面来到这。这么多时间都没有来过教会啊！他觉得我也不配来这边听诗歌。伊感觉伊这么久无来教会，伊嘛感觉伊不配来听这个诗歌。所以要走进来又走出去了。所以本来想要听礼拜，但是佫行出去。赶快来协商，找个朋友能够来周转一下。伊想讲进去提看朋友会当即个去借钱着嘛？这个打给朋友都不接。但是伊靠朋友拢袂接伊电话。伊打电话要借钱，每个人都挂电话。因为伊是要去借钱，所以每个人知影拢嘛袂接电话。真的觉得走投无路。伊已经走投无路。他想一想，又经过这边又听见了这个传道人在讲道。伊想想诶，佫行过这边，佫听到传道咧讲道理，他就鼓起勇气就走进来。伊想要鼓起伊诶勇气行入来。他跟我见证，走进来的当下，他心里面是温暖的。伊讲伊行入来迄个时阵，伊感觉伊心内是温暖。他有莫名的感觉，他觉得神没有离开过他。伊感觉有一个讲袂出来感觉，伊感觉神拢无离开过伊。他说：“从传道你讲的每一句话，都好像扎到了我的心呢。”伊讲传道所讲的每一句话，拢跟他插到伊的心。每个诗班在唱诗，觉得好温暖，觉得好安慰。伊听到诗班在唱诗，就感觉真温暖，真安慰。他从来没有这样的感觉。伊靠在礼拜五这款感觉，觉得好像回到自己的家，看到自己的爸爸一样。伊感觉跟他登记家己的厝，看到家己的老爸同款。在后面的祷告，哇，不断的流下眼泪。所以伫后壁祈祷，伊就不断。他说：“既然主耶稣没有离开过，我还要继续来聚会。”伊讲：“既然主耶稣无离开我，我就继续爱来聚会。”所以他也就近我们附近的林口教会常常聚会。所以他就滚到附近的南口教会去聚会。一段时间得到圣灵。伊过一段时间，伊嘛得到圣灵。哇，他心里面好喜乐，伊心内真欢喜。也从得圣灵之后，慢慢悟道，他决心了要来接受这个圣灵。伊得到圣灵了后，伊就慢慢来悟道，嘛决心要来接受圣灵。好，感谢主，慢慢的来引导他，来解决他很多人生的问题。啊，神嘛慢慢来引导伊，来解决伊真侪人生的问题。
亲爱的朋友，人生有很多的转折，常常是我们遇见神的过程。啊，亲爱的朋友，人生有真多转弯的时阵，也是咱拄着神的时阵。我们可能现在对我们所遭遇的事情感到非常的纳闷以及无奈。可能咱即马拄着咱拄着的代志，也咱感觉真奇怪、真无奈。为什么这个病让我遇见了？是安怎我会拄着这款病？我曾经在医院这边有志工跟我讲说，传道有一个慕道朋友想跟你聊一聊。我伫个病院，之前伫个病院有一个志工跟我讲啊，传道有一位朋友想要跟你开讲。我到诊间去找他，他第一句话跟我讲：“你是传道吗？”啊，我就去伊个病房去找伊，伊讲伊第一句。看到我的人生变成这个样子，但是你看我这块人生变到这块，我的婚姻出了问题，而且我最好的朋友也骗了我很多的钱。我的婚姻出了这块的问题，我想我的朋友嘛骗我真多钱。他越讲越激动，伊愈讲愈激动。我跟你讲，这个小姐主耶稣爱你。我讲小姐，这个好爱。有些时候人生遇到的苦难，就是让我们能够学会安静的时刻。有当时啊。每个人走到人生的晚年，都会遭遇到病痛的。人生走到后面，都要走人生最后所要走的那一条路。那重点是主耶稣爱你，在你年轻遇到这样的事情，只是把以后发生的事情挪到前面让你发生。重点是啊，是在少年时，你做了这款代志，就是要让你将来做着代志。那今天是你的机会，所以今天你是你的机会，能够重新认识我们人是软弱的。人的尽头就是神的起头，人的尽头就是神的起头。主耶稣爱你，你要来亲近神。对啊，所爱你，所以你要来亲近。当你领受到圣灵，你就能够体会到神真的是存在的。当你领受到圣灵，你就能体会到神真正的存在。很感谢主，他出院之后，陆续都还有在慕道。感谢主，伊出院了。所以亲爱的朋友，今天我们正教会去传的福音是一个给我们好消息的福音。对，亲爱的朋友，今天你问到每所传的福音是求来好消息的。我们的神也是可以经历的，可以体验的神。我所信的神会当让你来体验的神。或许我们在转折当中看不到我们的未来，而且咱在转弯的时阵，咱看未到咱的未来。直到山穷水尽的过程，咱到这个已经堕落的过程。但是有主耶稣，却是柳暗花明的人生。但是拄着主耶稣是另外的人生。传道，你讲了这么多，真的有神吗？我们怎么去体验他？传道讲了这些，到底敢不信？咱来来做体验。感谢主，我们真教会，它是一个神同在的教会。感谢主，我们真教会是神同在的教会。是圣灵同在的教会。是圣灵同在的教会。圣灵就是神的灵。圣灵就是神的灵。神看不见，但是却是存在的。神看不见，但是伊确实存在。我们怎么体验呢？通过祷告。咱要怎来体验？就是来祈祷。所以，当我们祷告的时候，能够领受到神宝贵的圣灵，我们就知道它是存在的。当咱祈祷的时候，咱领受着伊赐予咱宝贵的圣灵，咱就知影伊有存在。好像风你看不见，但是你可以感受到。就像风你看不到，但是你会感受。神看不见，但是我们可以体验得到。神咱看不到，但是咱能体验。今天我们做了很多的见证，这些人都是经历过神圣灵同在的人。他都做真多见证，这款人都是有经历的，都是。所以他们的人生能够有不同的看法，也有不同的未来。所以你的人生也让我们赶快来跨换，我们也可以来经历、来体验这份信仰。也让来经历，也让来体验这份信仰。那既然这样，那我们怎么祷告呢？既然是安尼，咱要来祈祷。我们教会的祷告方式非常的简单。我们教会祈祷方式简单。在我右手边有两行，三行字哈。咱来祷告祈福。我们第一句，我们念那个蓝色的奉主耶稣圣名祷告。第一句念哪些人就是奉主耶稣圣名祈祷。所以我们一开始我们要确立我们祷告的对象。因为咱一开始咱爱确立咱祈祷的对象。耶稣基督就是天上的神，也是我们的父。耶稣基督就是天顶的神，嘛是咱的父。他爱我们，他要把圣灵给我们。伊爱咱，啊，伊要将圣灵赐我们。他要把平安给我们。伊要将平安给我们。所以我们要呼求他的名。所以今天你在那里呼求耶。那接着反复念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继续过来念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那这个哈利路亚就是圣经里面过去用这个希伯来文写的一个字。哈利路亚就是圣经里面过去用希伯来文所写。它的意思就是赞美神的意思。哈利路亚意思就是俄罗斯的意思。
你可能会说传道祷告那么简单吗？你可能说他祷祈祷那么简单，赞美神就可以了吗？啊，我都是在赞吗？没有错，他是神，他什么都知道。啊，不对，你是神，你想用我们只要把我们的需要带到他的面前，咱只要将咱的需要带到伊面前，我们只要不断的颂赞他来歌颂他，咱只要不断来阿罗伊，我们嘴巴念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咱虽然讲啊念哈利路亚，你可以把心里面想讲的话放在里面来说。你会当将你心内想要讲的，你心内。他是神，他是无所不知的。伊是神，伊是无所不知。就像刚介绍的许国义的许国义姐妹，但是还请他到多介绍许国义姐妹。好，那我见证的那个敬汉族弟兄，就是我们刚提到啊，就是来这边直接体验神的。啊，够了够了，我说见证就兄弟，就是来这个北京体验神的。所以大家祷告为了专心啊，我们双手放在我们的胸前。啊，咱刚才提到因为为着咱专心，咱享受好。我们眼睛闭起来。我们诚信的向我们天父真神来祷告。那待会教会的长子传道，如果你愿意，我们会在你头上帮你按手祷告。按手没有别的意思，就是祝福，就是代求。按手说别人意思就是祝福你，我们要跟迫切来祷告。你可以这么跟神来祷告。所以说我过去啊，可能只有风闻有你。啊，最后头一次我可能跟他听过你。我也不知道你跟我的关系是什么。我嘛，知影你跟我什么关系。透过今天传道人的讲解，原来耶稣基督，你就是我们的神，也是我们的父。啊，透过今天你传道人的讲解，可能呢，啊，你是外神外面。虽然传道人讲那么多的见证，我听了，但是我自己没有体验到。虽然传道讲见证更紧迫，我听着，但是我无体会。如果你真的是神，你就在这里。啊，传道你那是神。求你让我体验到，求你让我体验。我的人生走到现在，我对未来感到非常的恐惧。我的人生走到这，我对我的未来感到真惊。我感到非常的无奈。我感到真无奈。为什么这样的病临到我的身上？为什么这款的病到临到我身上？如果就像今天传道人所说的，病痛苦难，它是一个地方。这个病痛苦难是一个所在。我能够重新来遇见你，来看见你的一个地方。这就是让我搁一遍来。重新来对着你。我现在很愿意在你面前向你来祷告。我今麦真愿意伫你面前向你来祈祷。求你能够让我去经历你。啊，求你，好我让咱体验。求主你来帮助我。求你，啊，求主和你，好我们待会可以这样的来向神来祷告。啊，我来，他让安尼来向神。我们基督教会圣灵是看得见，也是听得见，也是体验得到。啊，我今天祷告的圣灵是看得到。那待会啊，我们都弟兄姐妹得圣灵，我们的身体是不自觉的会震动啊，因为啊，我听你这边有这边人得了圣灵，所以我祈祷的时阵身躯会震动，不是刻意的，是自己在震动啊，这是调教的，这是自然的。那得圣灵的现象，我们念哈利路亚这么一说，我们舌头会卷舌音啊，咱得着圣灵，咱你念哈利路亚这么一说的时阵，咱会有更经验。这就是圣经里面提到的圣灵讲方言啊，这就是圣经里面所讲的，这就是圣灵。所以待会听到弟兄姐妹的祷告，不要害怕。所以大家来听到兄弟姐妹的祈祷，咱慢慢听。我们更要确信，真的这个地方有神的同在。大家更加确信，讲这个所在有神的同在。如果待会你的祷告，你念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你到后面你的舌头，它会不自觉的跳动。怎么可能？你祈祷时阵，你念哈利路亚赞美主耶稣，到尾啊，你的舌头会跳动。你不要害怕。你慢慢听。你要更迫切来祷告。你来更加迫切的祈祷。你当下是可以体会到神在你里面。你懂哈？所以我们的信仰绝对可以体验得到。所以我的信仰是绝对能体会。神要的不多，要你一个信他。啊，是要爱的火车，就是爱你相信。所以信仰就是靠着信，靠着对他的仰望。啊，所以信仰是靠着你的信，靠着对的仰望。所以愿慕道朋友跟我们一起来做这样的祷告。所以咱愿意我的朋友当高祷告的来祈祷。那待会祷告，我们特别为几位这些慕道朋友以及亲朋好友来祷告。我来做唱名哦，陈千里弟兄、吴月梅姐妹、徐强生弟兄、徐子谦姐妹、杨秀英姐妹、蔡福安弟兄、孙美霞姐妹、蔡白琪姐妹、宋长德弟兄、蔡希君先生、朱建喜先生、焦开姐小姐。好，我们待会啊，我们特别为这几位来祷告。那么现在要准备来祷告。我们弟兄姐妹，我们站起来，我们亲朋好友，我们坐着就可以了。好，来，请你好一些，然后来，你们来看看。
那待会我们教会的长子传道会在你头上帮你按手祷告。